迎来到健康之路，欢迎你们。生活当中啊，咳嗽是一种非常常见的一种现象了。那在这里呢，我要告诉大家的是，咳嗽啊，真的是一件不容忽视的事儿。咳嗽到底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危害，或者是说我们咳嗽的时候会有什么样的病情产生呢？今天我们就要和大家一起来聊一聊有关咳嗽的话题。那么首先呢，让我们用掌声请出我们今天请来的这位专家，他是来自北京中医院呼吸内科主任医师王玉光先生。王主任您好，欢迎您。同时呢，我们也要欢迎我们两位特别嘉宾白柳溪和王维念，二位好，欢迎你们。咱们在这个现场的观众有没有这持续咳嗽时间比较长的有吗？我持续时间挺长的了，我已经有1个月了，而且我还你就是感冒之后咳嗽对，有1个月，而且我还吃药了，不是说自己真的是没用药就这样扛着，我还吃药了，然后1个月还没有好。是不是刚才看你一直在咳？对，一直在咳，我都不敢说话。哎呦，那么我们今天就一起来聊一聊，一起来看一看这个感冒之后咳嗽的症状都有哪些。好，一起来看第一题。哦，这道题是感冒后持续咳嗽是因为什么？小白你要看好了啊，你这感冒之后持续咳嗽是因为什么 ？A. 感冒尚未痊愈 ，B. 变成气管炎了 ，C. 呼吸道变敏感了。哎，现场的100位观众，请拿出你们手中的表决器，针对这样的一道问题呢，发表一下你们的观点和看法，请表决。我是治疗，但是我真的是找不着病根儿。比如我觉得，你看我是感冒尚未痊愈，我觉得不太可能，因为什么？我没有说是流鼻涕，也没有说就是打喷嚏，没有我感觉就是跟感冒这个上面好像没什么关联了。我觉得我现在最有可能变的就是气管炎。你实际上是呼吸道变敏感了你就是变敏。你要是气管炎的话，你要发炎的话，你要不去治疗的话也麻烦。对。到底这个感冒后这持续咳嗽是因为什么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100位观众他们是如何回答的。啊，王主任，您发现没有啊？这道题这个回答也是这个比例相当。到底哪一个答案才是相对正确的呢？下面我们就请出我们的专家给出他的权威建议。哇！感冒后持续咳嗽，我们有2个概念。第一个概念就是感冒咳嗽。那么感冒咳嗽一般情况下不大于3周。如果你超过3周这个咳嗽，就不能用感冒咳嗽来解释了。对。那么第2个病，我们叫感冒后咳嗽。感冒后咳嗽一般情况下是超过3周，最长的有到8周甚至更长，那我们叫感冒后咳嗽。那么感冒后咳嗽什么特点呢？就是像你这咳嗽一样，它是一种刺激性咳嗽。对，有点一见凉风嗓子就痒了就咳嗽。就是它是这种典型的症状。典型的啊。就是比如说风一吹啊，我就容易咳2下。对，典型的呼吸道变敏感。什么叫敏感呢？比如说，冷风一吹，一说话，一接电话，一吃饭，甚至某些是你看你演员啊或主持人呐，他几乎就不能开口说话。我就老一直含着那个痰上，一开口就想咳。对，一开口就想咳嗽。这演的真是完全被我传染了啊！而且痰还不太多。对。但是痰不容易出来，就在嗓子这儿。然后呢，一吃饭，一说话，或者呢，还有一部分病人表现在晚上。对，晚上咳嗽特别厉害。然后甚至咳到什么程度呢？胸疼，有头晕，恶心呕吐。什么症状都会出来，就是他的头晕，就是咳嗽的时候啊，脑缺氧，总咳总咳。对，我觉得是不是那种感觉吧？是。那是不是他的这样的一个咳嗽的情况，如果我们认定他是变敏感，就排除了他有其他的问题了？好，这个第2个呀，很多观众答到变成气管炎了，有一部分病人的确是变成气管炎了。怎么变成的呢？就继发的细菌感染。就感冒以后继发细菌感染了，然后痰变黄了，痰量多了，然后血象呢白细胞高一点，
然后胸片呢，结果呢就是看到纹理粗重，报的很简单，大家也都有这种经历。但是这种情况下，我说的感冒后咳嗽，它的白细胞、它的胸片全是正常的，全是正常的。对，它痰量也没有增加，也没有变黄，血常规、白细胞也没有上升，胸片是正常的。那这样的咳嗽，一般情况下我们称之为感冒后咳嗽。像刚才王老师说的那样，就是小白的这种呢，它是属于感冒后咳嗽的典型，就是变成了一个变敏感了。对，变敏感了。哎，在这个刚才王老师说了，那我怎么知道我感冒之后这种咳嗽是因为我敏感了，还是变成了这个气管炎了？就是从您说的有痰，痰是不是变黄变多？血常规、胸片是不是有问题？我们就可以基本上再听一听肺里有没有罗音。这个基本就能够排除掉。这些你都做过没有？没有。那您的意思我知道了，就我还得去医院。应该像咳嗽这么长时间，就应该到医院看的。刚刚啊，还有一种病是我们大家都常见的，大家都认为是感冒没好或者反复感冒引起的咳嗽。什么病呢？就是鼻炎和鼻窦炎。过几天一个月，流鼻涕，一见凉风流鼻涕，早晨起来流鼻涕，然后咳嗽，痰也不是太多，也是嗓子痒，总像鼻子后边有东西流到嗓子这儿来了。这个往往是鼻炎引起的咳嗽，但是我们大部分人，我们在门诊都认为是我又感冒了，我打喷嚏了，我咳嗽了，来找我们看病。其实这是一种五官科、耳鼻喉科它那个疾病引起的咳嗽，这需要大家也要注意。对，他这个感冒后的这种咳嗽持续了这么久，而且的这个已经变敏感了，而且还不好，他俩又离那么近，会有传染的可能性吗？鼻塞呀、流鼻涕呀都没了，对，都消失，基本上没有了。就是说他现在不传染是那意思吗？没有传染性了啊，没传染，你还这早说呀，这好几天了才这说。他一直非常关注的就是这个问题。对，是你一直把我当成大病毒，都离我很远啊。那在这个咳嗽的过程当中，说我们怎么来辨别呢？就辨别它是感冒后咳嗽呢？我们可以从咳嗽的声音，咳嗽跟体位的关系，还有咳嗽呢，它主要呢就是时间什么时候咳嗽。那王大夫，你看咱们演示一下，你像我这个咳嗽，这属于什么情况？您啊，不用说，您就是装的。不过他学的真挺像的哈。比如说你感冒了，干咳，是个刺激性的咳嗽，就像小白那样。另外嗓子比较干，总像有东西似的，是吧？然后也是痒，最常见有咽炎。还有呢，我们常见的支气管结核，也可以见到这种刺激性的干咳。那么另外一个呢，就是干咳声比较哑的。我们很多我不知道在座的哈，有的时候咳嗽嗓子都咳嗽哑了，有没有啊？有。甚至哑的说不出话来了。这个时候时间比较长的话，一般是喉炎。如果我们能够更直接的来听一听这个咳嗽的声音，我觉得可能会更直接一些。昨天我在病房和门诊呢录了2个呢不同的这个疾病的这个咳嗽的声音，大家可以听一听。太好了，一起来听一听。这是一种吧？这是一种。感冒后的。差不多。好像这第2种有一种要呕吐的那种感觉，哎呦，真难受。对。那第2种基本上判断是什么情况呢？是一个慢支，一个急性加重、有痰的咳嗽的声音。一般情况下，如果这个咳嗽的音调变了，它不像你原来的吭吭的咳嗽了，它突然变成一个异调，比较尖了，像金属似的了。那么这个时候你要高度怀疑你这咳嗽的性质已经发生变化了。发生了性质的变化。性质的变化了。还有呢，体位。我们一般情况下，老年人，如果你感冒了，一躺下就咳嗽，这时候你高度怀疑你是不是有心脏有问题。一般老人他躺不下，咳嗽厉害。对，他需要坐起来，他要坐起来，
他难受，躺下就难受。一定要说跟心脏有没有关系？哦，心脏有关系，还会有也会咳嗽的这种症状。这我还真见过，就是老年人坐着的时候聊天没事啊，对，只要一躺不行，把我扶起来，对，一躺就咳嗽，一躺就咳嗽。他心脏的负荷增加，肺水肿也可以导致咳嗽。哦，那是跟心脏有关系。对。那么还有一时间的问题。那么比如说，如果你晚上咳嗽厉害，也跟躺没关系，就一到晚上就咳嗽厉害，早晨起来咳嗽也厉害。另外呢，跟刺激也有关系，凉风啊、烟味儿啊，这时候你要高度怀疑你这个咳嗽有3周了、5周了，是不是一个咳嗽变异性哮喘，就是哮喘。刚才王主任呢，从时间啊、声音啊、体位方面呢，来给我们讲了一下这个咳嗽方面的事情。那么，在我们身体的器官当中，就有哪一些器官能够容易导致咳嗽呢？下面就让我们有请我们的博士何佳，有请。好的，玲玲。那么现在大家看一看，在我旁边呢有一幅很大的这个解剖的挂图。一般来说呢，我们都说到咳嗽，大家都知道是这个嗓子啊，说嗓子不舒服。那么其实我们大家所说的这个嗓子啊，就是在我们的喉部，在这个区域。而其实呢，和这个我们的整个呼吸道相关的结构都有可能产生咳嗽。比如我们从这里开始，这个位置呢是我们的咽部。前面是口咽，后面是鼻咽，从咽部开始一直到喉，那么这个位置是声带，一直下来，这个是什么？气管。好，气管的旁边这个分叉的小的支气管，然后一直到肺，还有肺周围的这些胸膜，只要是这个范围内发生的炎症啊，它都可以刺激到这个呼吸道，产生这个咳嗽。而另外一些大家不太容易注意到的，其实是在我们的气管前方呢，有另外一个结构，就是我们的食道。有一种疾病叫做胃食管的反流综合征，什么意思啊？因为它比如可能这个体型很胖，那么它的负压很大，当它吃饱了饭之后呢，这个胃里的压力很大，就把这个胃酸的成分啊挤到这个食管里面来了，刺激到了这个食管，所以呢，但是我们的内脏神经呢，它分不清到底是这个食管来的刺激呢，还是这个气管来的刺激，所以呢，它就用这个咳嗽想把这个东西，这个刺激性的东西给它咳出去。如果发生这种情况，那就要小心了，可能它就是在提示你这个体型啊，是要注意一下了。像这种情况呢，我们就会建议这个像有这种症状的人啊，我们就要建议他这个少食多餐啊，不要一餐吃得太饱，同时呢也不要太晚吃东西，吃完了就睡，这样特别容易造成这个胃食管的反流综合症。那么所以说，我们告诉了大家这么多器官的问题都有可能引起咳嗽，所以啊，对咳嗽还是不能够掉以轻心的。好了，玲玲。好，谢谢何佳，谢谢。正如何佳博士说的那样，咳嗽啊真的是不能够掉以轻心。好，一起来看一下第2题，请看。感冒时哪种咳嗽不宜吃止咳药 ？A. 干咳 B. 咳嗽痰多 C. 咳嗽带喘。现场的100位观众，拿出你们手中的表决器，针对这道题呢，发表一下你们的看法，请表决。这个我觉得小白是比较有发言权的了。你咳嗽这么长时间，你吃药没？吃了。你告诉我你是哪种吧？我第一开始是咳嗽痰多，然后呢，然后就咳嗽带喘，然后就变成最后变成干咳了，就是他这3种他全经历了，全都已经经历了。那就是说啊，那就是说，在这个经历3个不同阶段的时候，你这药几乎就没停。对，是止咳药吗？是，然后有消炎药，有止咳药，这2个都在用。我觉得这个咳嗽带喘的呢，是不是就不能吃药了呢？因为咳嗽带喘，它有没有可能就是吃错药呢？是吧？因为咳嗽带喘，你就要考虑是不是一个咳嗽的问题。所以我想选咳嗽带喘作为答案。2位嘉宾呢，这个做出了他们自己的阐述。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现场的100位观众，他们是如何选择的呢？请看。哎呦，干咳是41位朋友，连咳这个咳嗽带喘是50位朋友，就像是这个小白说的那个咳嗽痰多，仅有9位朋友。到底哪个选择是相对正确的呢？不要走开，广告之后再见。欢迎各位。
回到健康之路的录制现场。那前面我们说到了，说到底哪个选择相对正确呢？下面就有请我们的权威专家给出他的建议，有请。哇，咳嗽痰多，再一次说明了那句话：真理掌握在少数人的手中啊！真的。这个专家赶紧给我们解释一下，为什么是咳嗽痰多的时候不宜吃止咳药呢？我还以为痰多的时候就越得化痰呀。对。突然明白了，我插一句吧，咳嗽痰多的时候要让他把痰咳出来，可能对健康有利。咳嗽本身呢，是呼吸道受到刺激以后产生的一种有益的保护性的反射。我们人的呼吸道黏膜中有很多的神经末梢，当我们病毒感染或有一些病原体刺激，以及呢有一些异物的时候呢，就刺激呢这个呼吸道黏膜呢产生一种反射。那么这种反射的目的呢，就是把呼吸道的异物和这种痰液呢排出来。那么这个反射呢就叫咳嗽。那么我们一定要根据我们咳嗽的它的疾病病因来用药。我们中医讲没痰的叫咳，有痰的叫嗽，有咳有痰的叫咳嗽。你首先要区别你这个咳嗽是以咳嗽为主，还是以痰多为主。那我以后要是比如说我咳嗽的时候两种情况，我能说我这2天瘦了，我这2天咳了。我明白了。一般情况下呢没这么绝对，但是这里边有一个，就这个咳嗽痰多是绝对不能只用止咳药的。我们呢一般的止咳药分为2大类，一个叫中枢性镇咳药和一个外周性镇咳药。那么中枢性镇咳药比较典型的就是含有可待因的，那么这种镇咳药它的副作用比较大，关键它会使痰液半粘稠，抑制呼吸。那么尤其痰多的，尤其是夜间咳嗽痰多的，你用这个药会很危险的。我给大家解释一下中医治疗咳嗽怎么治，这个药怎么选。我们一定要鉴别是风寒的咳嗽是风热的咳嗽，是否有嗓子疼，痰颜色是白的还是黄的。那么有痰的咳嗽大家注意，一定要辨识热痰还是寒痰。那么热痰是什么痰呢？就是痰比较黄，比较粘稠，另外咳嗽的声音比较粗，比较亢，就看现在小白刚才咳嗽的，它不闷，比较响亮的，另外呢还有说痰比较黄，比较粘稠，大便比较干。这个市场上很多药的，大家记住买什么名字呢？就是清热止咳化痰。我一定要买清热。要清热止咳化痰。那么还有一点，什么叫是这种痰白的比较黏的怎么办呢？这个市场上也有，但这种咳嗽呢是比较闷，咳嗽特别沉，大家能理解这个吗？能。这个我们市场上也有药，就是我们这通宣理肺也可以，就是一定要看它的说明书，是治疗热痰的还是治疗寒痰的。痰比较少，特别难出来，我们中医叫润肺化痰。这类药大家选的什么药呢？就刚才讲的，带川贝模样的，带枇杷模样的，带蛇胆模样的，大家记住了吗？记住了。比如说蛇胆川贝末、蜜炼川贝枇杷膏这之类的，还有比如说润肺膏，这都属于一大类滋阴类的药，来化痰的药。这个呢，就是大家选的有这么个标准，一定要辨痰多的话是寒痰是热痰，痰少的话应该选润肺化痰药。就是像这个王老师刚才说的那样，就是什么川贝这些药都可以吃。这是比较少的，痰少的时候，比较黏不好咳的，比较口干的，用这些药。明白了。市场上大部分药是止涩化痰药搁在一起的，是个复合之剂。但是请大家记住，它毕竟是以一种药为主的。它比如说大家看那个药的说明和药的那个药的。它这个名称，有的叫止咳药，有的叫化痰药。它里边止咳化痰药并称的药不是太多。对。
所以它有止咳，虽然大部分药既止咳又化痰，但都有侧重。如果你是干咳的，你就选择止咳药为主。如果你有痰多的话，一定要注意选择化痰为主，没错，服务于镇咳和止咳。我觉得不管中药西药也好，还是应该少吃，对甚至是这个不吃为没佳错。那我们有没有这种就是我们食疗的东西能够止咳化痰的？还是有一些啊，给我们介绍一下。好，我小白你也在治疗咳嗽，你能不能说说你选择的咳嗽药？你看我选择的，就是因为我最近在喝那个在泡那个水嘛，就是有那个罗汉果，有那个麦冬，有金盏花，然后还有那个甘草。我现在就这几个都就是只要管用的就都泡在一块儿了。食疗啊，我们一定也要谈，就感冒咳嗽要风寒咳嗽还是风热咳嗽。比如说风寒咳嗽，你可以选温性的药，比如说姜啊、苏叶呀、荆芥呀，再比如说桔梗啊，这些都可以选择。带有辛温解表、宣肺的这个止咳药，再比如杏仁儿都可以。就是您说的这个风寒咳嗽，就是风寒就是嗓子痒痒、干痒，嗓子痒不疼，对吧？对。哎，如果您咳嗽感冒了，嗓子痒，选择这个姜、苏叶和荆芥。对。如果说像那个维念那样嗓疼，就是风热。风热咳嗽，刚才王二也讲了，百合。再比如说薄荷、银花、茶叶，这里边还可以加杏仁儿。这些食疗啊，我们吃的呢，就会帮助我们呢化这种痰。一定要辨是寒还是热。您前面也说了，说其实咳嗽到最后的时候，那个痰就是为了能够把那个脏东西给它咳出来。哎，这可是有的时候吧，我们会面临这样的问题，就是我们这痰吧在身体里有，我们也咳，可是就怎么都给它咳不出来。哎，对，就特困惑，特别痛苦。遇到这种情况怎么办呢？我们来看下一题，请看。有痰咳不出来怎么办 ？A. 吃抗生素 B. 多喝水 C. 叩击背部。现场的100位观众，请拿出你们手中的表决器，针对这道题呢，来发表一下你们的观点和看法，请表决。王老师，您这道题我是100%的可以答对。哎，你们要愿意听我的呢，你们可以受我点影响。你想打小我都知道，医生告诉我，孩子要咳不出来，就轻轻的拍背，轻轻的拍背，就这么拍。一会儿那小孩吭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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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砰就出来了。可是那是小孩啊，特形象。大人也一样。我觉得应该是先吃点药吧，吃点抗生素吧，让他先化了痰，把痰咳出来。那么我们现场的100位观众，他们是怎么样选择的呢？一起来看一下他们选择的结果。多喝水选择的人比较多了。多喝水。像您说的叩击背部是33位观众。到底应该是怎么选择呢？有请我们的权威专家给出他们的建议，有请。1、2、3。到底应该怎么样来叩击背部才能够让这个痰咳出来了呢？有请我们的何佳博士来为大家做精彩的演示，有请。好的，玲玲。那么其实这个叩击背部这件事呢，大家都并不陌生，可是呢，很多时候方法掌握的不好，所以呢，今天我们现场请上2位观众朋友，我们一起来给大家示范怎么样才是正确的叩击背部的方法。有请2位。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哎。身体都挺好吧？没问题啊，你也没问题啊。好，这个呢，因为您的身体呢看起来比较那个魁梧一些，您来做示范好吧？好嘞。您到这边来，您给他拍行吗？好，您坐上，坐到凳子上，来给大家示范一下。你一般会怎么拍？怎么拍？觉得应该怎么拍？这拍吗？你就怎么拍？哎，你把你的手给大家看一看啊？为什么要这样呢？为什么要这样？这样拍不容易打中，不容易打中。好。这样。然后就一边让他咳，对吧？对。哎，好，那其实呢，这个地方呢，它的有一部分是正确的，另外一部分呢不太正确。为什么？我们先要给大家讲一讲。大家都知道，这个拍背的作用呢，是把这个痰啊给它拍松，然后让它能够咳出来。那么这个手法呢就非常重要了。来，麻烦你起来一下，来背向观众。
因为气管走行的方向，气管分支的方向是从中间往两边往下这样走的，像个人字形，往旁边分散的。所以呢，我们要从最末端往这个主干拍，所以拍的这个顺序啊，从下往上，从外向内。好，来，请你坐下。这个手势呢，这个手掌是对的。刚才这位朋友他的这个手势是对的，应该把这个手呢稍微窝起来，一个空掌啊，让它这个地方能够接触到。拍的力度呢可以稍微大一点，这样拍的话起不到作用啊，也不要在中间拍，中间拍全拍到这个脊梁骨上了。应该怎么样呢？我告诉大家一个标准啊，每分钟120到150下，这个速度。而且声音呢要像我这样能够拍出声音来，从外向内，大家看，对，从下往上，从外往内。那么在这个同时呢，我们可以让它稍微的身子往前倾一点，一点点就可以了。头呢可以稍微的打直，因为如果光是这样低着头，它容易把这个气道呢也是堵住。同时呢，让它轻轻的咳嗽，就可以很方便的把这个痰咳出来了。我一边拍一边咳，好不好？好，你帮我拿一下话筒啊。好，看一下啊，对。好，那么另外还要告诉大家，因为一般来说啊，咳痰有困难的呢都是老年人，所以在这个时候拍背的同时呢，我们持续的时间不要太长，先拍右边1分钟到3分钟，再拍左边1分钟到3分钟。这个时间啊，我们也要注意一下，观察一下他有没有呼吸困难啊，有没有身体很难受啊，同时也不要在这个刚刚吃完饭就开始拍，这样容易拍的呕吐、恶心，这样就不好了。好，你再给大家示范一下好不好？好，注意方法啊，你换一只手呗。对，好的。对，还可以再往上一点，对，到肺尖的这个位置啊。好了，好，给拍疼了啊。另外呢，还有一个我们可以告诉大家，在咳嗽的时候啊，特别是老年人，他的这个呼吸肌的力量不够，所以呢，我们也不用这样，光是这样使劲去咳。那么其实呢，我们可以用这个手啊，在这个腹部的这个位置稍微的按一下，大家看，在这个腹部的位置稍微按住一点，这样的话呢，给自己的腹部加一个压，咳起来呢就没那么费劲了。对不对？如果不然的话，长时间咳，可能这个腰腹部的这个肌肉也会疼痛的。好的，谢谢两位朋友，谢谢你，谢谢你们。好的，这就是我们教给大家的叩背的方法了。在家里呢，如果家里有老年人咳痰有困难的话，就可以采用这个方式来帮助他们。好了，玲玲，谢谢何佳，谢谢。何佳如此这个耐心而又细心的给大家的讲解，我相信大家呢一定都记住了。是。王老师您看的特仔细。我仔细，我后悔我应该去了，那拍的多舒服了。王主任，您能不能给我们从理论上再讲讲，为什么说这叩击背部就是您推荐给大家的一个建议了呢？一般呢有痰卡不出来啊，它反映的是个痰液啊，一个是少，一个是比较粘稠。痰卡不出来的话，这个时候是非常危险的事情。这痰有可能一下子就把大气道卡住，或者呢坠到肺里边，形成一个肺炎。所以如果有痰卡不出来，一个应急的办法就应该是来叩击排背，帮助气管排痰。另外还有一个办法呢，就是说我们可以湿化，不是喝水，而是用盐水或者温水做一做湿化。比如你放一杯热水，有蒸汽的，你吸一吸，这也叫一种湿化。您说的是这个热水，然后让那个冒出来的热气，然后在鼻子这块你吸进去吸进去气管通过气管吸进去这可以使痰呢变稀释一点，不是把它喝了不是把它喝了。但是这里边有一点，就是刚才小白讲的，这个抗生素的应用是不正确的。我们一定要对这个咳嗽的病因搞清楚是什么样的痰，这个痰代表的一种什么样的病，然后我们再考虑怎么来治疗。对，这是一个原则问题。像这个痰到底有哪些种类，或者是什么样的痰代表的是什么，预示的是什么样的一个病情呢？请我们的王主任给我们做个讲解，好吧？来，有请。黄痰，而且是比较粘稠的痰，这时候我们最常见的就是呼吸道的化脓性的支气管炎，或者是肺炎。
这是细菌性的。这时候呢，要积极的用抗生素。红呢？红痰是很鲜红吗？应该也可以暗红。哦，暗红。也可以鲜红。这时候有几种情况，比如说痰中带血，就痰里边有一点血。血丝。啊，血丝或者暗红的，有可能是肺结核，有可能是肺癌，也可能是支气管扩张。这里边就需要从痰里找结核菌，找肿瘤细胞，找其他的细菌了。如果是颜色比较黑暗的这种血，我们一般叫肺栓塞或者肺梗塞。那么如果是粉红色的泡沫痰，一卡出来量还比较多，这一般情况下呢，我们认为是一种心衰肺水肿，它导致的一种痰。黑痰最常见的就是我们吸烟特别厉害的，一天抽1-2盒，那么的痰有可能是黑痰，还有可能是尘肺，就是我们很多职业病有一些尘肺啊，它会导致呢我们这种黑痰。太好了，因为我在1年前戒烟以前咳嗽真的是有黑，但现在咳嗽好像没黑了。对。那就说明你戒烟有效果了。对，有效果，戒烟成功，给我鼓鼓掌吧，戒烟。还有一种铁锈色痰，这是我们典型的一种大叶性肺炎的一个表现。大叶性肺炎。对。铁锈色是这个颜色算铁锈色吗？差不太多吧。差不多是吧？对。还有一种灰色痰，严重的空气污染也会出现这种情况。哦，谢谢王主任，谢谢。哎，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咳痰的事儿，就是除了用药之外呢，我想在生活当中有没有什么食疗的办法？就是我们吃一些什么东西可以化痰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第4题，有请。咳嗽有痰的时候该吃些什么 ？A. 蜂蜜 B. 萝卜 C. 银耳。现场的观众，请拿出你们手中的表决器，针对这道题呢，来发表一下你们的观点，请选择。这咳嗽有痰的时候吃什么呀？这个就太简单了，这个银耳，我们身边太多的家长和医生告诉我们，银耳化痰嘛。那我就这次一定得跟着王老师走，前2道没跟他走都答错了，那我这次就也选银耳。可是你只要跟着我，就容易掉沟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现场的观众他们是如何回答的，请看。萝卜和银耳回答的人比较多一些，萝卜似乎更多，43，银耳是37。这个萝卜和银耳啊，选择的人比较多一些。到底哪个选择是相对正确的呢？不要走开，广告之后再见。欢迎各位回到我们健康之路的节目现场。那么在刚才的这道题当中，到底哪个选项是相对正确的呢？请我们的权威专家给出他的建议。请看大屏幕。萝卜。又错了。他只要一跟我就错，这是为什么呀？就是因为你俩今天气场特不合，就不能有相同的观点。紧张了。这个王主任，给我们解释一下为什么是萝卜呢？萝卜啊，其实我们中国人呐，传统上就一直在用白萝卜来化痰。我们有一个入药的药叫莱菔子，叫什么？莱菔子本身就是萝卜籽。萝卜籽它可以化痰啊。刚才专家呢给我们提出建议了，说这个吃萝卜呢对止咳有好处。可是这萝卜吃法有很多呀，我们怎么吃才能够保证这萝卜能够更有效的来让我们防止咳嗽？就是因为萝卜我本身是不喜欢吃的，但是吃火锅的时候还喜欢涮。但是我嗓子难受的时候吃火锅是不是不太好呢？吃萝卜。中医的任何食疗也要辩证。你看你的咳嗽就绝对不适合吃火锅。那么对，就不能刺激它，对吧？对，容易对您咽部呢产生刺激。那么萝卜的吃法有多种多样。那么对于一种痰比较多的，我们倒建议你用这种生吃萝卜的办法。哎，对了，这萝卜到底怎么吃才能够起到它的作用呢？对，生萝卜丝用米醋和白糖，那这个呢治疗你这个痰多就相对的呢管用一些。1天2次，对，起到开胃消食、止咳化痰的作用。对。哎，还有别的方吗？还有，我们讲就是痰
比较少、比较难出来的，我们可以用这个方子。润肺化痰方子。润肺化痰方。您给我们读一下上面的这些。用鸭梨，然后用切碎，然后用杏仁去皮，用川贝。这个杏仁呢是个止咳药，川贝呢是个化痰药。那么这个鸭梨呢具有润肺的功能，那冰糖呢也是润肺的。你这些可以搁在一起，然后煮沸后呢，改小火，把梨呢煮熟乱以后呢就可以吃了。这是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像那个川贝母哪儿能买到？就药店就有。药店都有。哦。这是一个润肺化痰的，它针对就是什么痰少，比较黏。那么还有一个食疗方子，这个是痰比较黏，但是量比较多的，痰黏量多，而且比较难咳出来。这个药我们选择2种食物，一种是海蜇，一种是荸荠。荸荠。荸荠。然后海蜇呢，大概你搞1两左右，然后荸荠把它去皮，然后煮熟加白糖。这2个药是我们过去有一个古方子叫血羹汤，是清朝一个很有名的大夫的一个方子。它主要是治什么痰呢？燥痰，痰黏量还多，卡不出来。这有助于呢消这种燥痰和这种热痰。如果我这嗓子就干痒，也有方子吗？也有。来了方子。嗓子痒没有痰，这时候可以用银耳、百合和冰糖。你银耳和百合煮烂以后呢，加入冰糖。其中这个百合呢，我们说要养阴清肺，对嗓子特别痒，这时候它可以解决你嗓子这种特别干痒的这种功能。好，谢谢王教授、王主任给我们推荐的这些方子。我想问您的就是，刚才我看到那些东西都特好吃，可能也是饿了特诱人啊。我想问您的就是，如果我没感冒、没咳嗽，我们是不是平时吃一些这个对身体也有好处呢？也有好处真的没有坏处。太感谢了，非常感谢。今天王主任给我们的讲解呢，让我们记住了几个关键词啊。第一呢，就是感冒之后的分这个风寒和风热感冒。那同时呢，还有一点就是痰多、痰少和痰的颜色等等。我相信今天在座的观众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呢，听过之后呢，一定是受益匪浅的。回去嗓子就好了。好。那么在这里，主任好吗？谢谢。再一次感谢各位的参与，谢谢你们，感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收看我们的节目，再见。每天你都会说话，但你知道自己是怎么发出声音的吗？打开啊！不打开哪出气儿啊？所以在吸气的时候我们打开，发音的时候声带要绷紧。看似平常的小习惯，却隐藏着健康隐患。怎么弄都也不舒服，我就再清一下，就经常带给你的清嗓动作，那么会让声带充血。了解你不知道的嗓子，耳鼻喉专家做客健康之路，帮你解决嗓子的小麻烦。敬请收